以前一直觉得川藏线318国道路上的大货车是最多的，然而这一次走了108国道京昆线，从四川去往陕西境内，这边路上的大货车简直是多的难以想象。再一次刷新了在国道大马路上让我对大货车数量的认知。最开始的时候，对向的大货车都在这边排队呢，我也没有觉得有什么奇怪的地方。大晚上嘛，两省交界处，又是108国道，大货车多是正常的事情。可是这越往后面走，就觉得有点不对劲了。这一次的大货车怎么会这么的多？这队伍排的也未免有点太长了吧？连前面的巡逻车都开始出来指挥大货车了，广播里说着让他们跟上，让他们跟上。难道是京昆高速又不让大货车走了吗？怎么这大货车全下来走国道来了？平常老听人说货运行业不景气，货运行业不景气的。既然不景气的话，怎么还会有这么多人来买大货车、开大货车呢？最让我佩服的就是这些开大货车司机的心态，那真的是经常排队，经常要堵车。要是碰到我这样没有耐心的人，估计这大货我还开不了嘞。从最开始排队的地方到这个地方至少有2公里多了，可是距离都这么长了，还是没有看到大货车的车尾呢。大货车这样走走停停的开到最前面，估计至少得1个多小时。我就开了这么一会儿低速行驶的路段，我就有点受不了了。我赶时间去汉中，想超前面的车，可是我又不敢超，觉得走京昆高速没有啥意思，我们就下来走这个108国道了。没想到这一次的108国道路上大货车这么的多，比我之前每次走这边碰到的大货车呢都要多。幸亏这是对向的大货车多，并不是我这边的大货车多，要不然我走这条路去汉中，晚上汉中城区我还到不了嘞。我当时就一个想法，前面的巡逻车啥时候停啊？他不停车我也不敢提速啊，他不停车就意味着对向一直有大货车的车流。前面好像是检查站要到了，巡逻车终于是停车右拐了。这晚上的108国道也未免太热闹了吧？谁说走国道路上就会冷冷清清的？这边可是一点都不冷清，这边还有一群大货车呢。这从北方来南方的大货车未免有点太多了，该不会那些走318国道去西藏的大货现在也改道走这边了吧？毕竟109国道青藏线在修路，现在的路况呢是特别差的。